9月14日，李雨桐爆料薛之谦2014年在泰国出车祸的真相和细节。他称当时和薛之谦一起受伤，且伤势严重。男方第一时间找经纪人发通稿，还用他的伤口照片卖惨。随后紧跟着有网友转发这篇微博，力挺李雨桐。他还继续爆料称，薛之谦当时承诺要承担医药费，最后一分钱没给。从他口气和评论可以看出，应该是李雨桐的好友。原话说道，当时雨桐伤口刚长好，手臂、肩膀、大腿全部都是大片疤。我们一起去韩国皮肤医院做修复，当时薛电话过来说让雨桐做修复，他来承担全医药费。最气人的是，说好了承担医药费呢，一分钱没给就不了了之了。还在评论区表示，李雨桐找各种借口不肯花薛这么多钱。他之前分手那段时间，抑郁的时候70几斤只有。此举还引来李雨桐点赞，底下随即有网友继续求实锤，调病例，调病例，快！